才说到蛋，就来了一条蛇。蛇年必做3件事，小龙年的7月我都达成了，万你喽！诶，这自行车道通了，好开心哦！通了，你知道我有多想你吗？第一次上观音山，很陡很陡，我可是屁股超级往后放慢，小心再小心啊！ Just me, my bike, and the open road. Let's roll. 大家早，我是 Wendy。现在已经早上10点多了，还在凯山里，还没到大溪啊。早上去办一点事，今天晚才出门。艳阳高照，很热。然后今天的行程是要前往观音山，从来没去过观音山，那我们就来去看看吧。左弯进桃65这段路我印象超深刻，有一回变速线断了，只能挂大盘，还好这段路超平顺，可以真正感受到龙潭台地的魅力。民族路769巷。这陡下赏茶园路线要去哪里啊？前方陡坡，请推车慢行。这明明是恐怖陡下！哇，什么地方啊？没来过。清水坑街，这什么神奇的地方啊？导航真是厉害，什么路他都知道。这里是清水坑，一旁的清水坑溪又称为打铁坑溪，向北流至打铁坑。我们接下来就是骑单车溯溪喽。哦，不是，我是沿溪而下。怎么突然变成大汉溪支流溯源？又要牵车牵一段喽。也不错啦，这天气。这里还蛮凉的，就是车子很不好牵。打铁坑溪发源于龙潭小竹坑山西侧，很快啊，先出来咯。哇，我还真的很久没来这里了。这里总共有8层拦沙坝，这种阶梯式的叠水工程，一层一层叠出迷你瀑布的样子。让溪水看起来格外清澈，层次分明。好了，准备上坡接回大马路喽，就是从刚那里出来的。那里，那我们现在继续直直走喽。走刚刚那一条有没有比较轻松？我不知道。可是，绝对是乐趣满点啊，很好玩的。陡下，超陡的哦。左方这就是延续刚刚那打铁坑溪流过来的这部坑溪，而前方就是知名的大平桥，屹立100年的糯米桥。整座桥以红砖构造，也叫做红桥。继续跟着大汉溪支流走，这里就是三坑子自行车道。我们就这样沿着溪流来到了三坑自然生态公园。等等，这三坑自然生态公园竟然不能骑单车进去了！你看那标示，以前我还蛮享受在公园内的树荫间左弯右拐耶。哎，左边感觉有自行车道耶，沿着 U-Bike 站点来看一下。感觉这是新盖好的自行车道耶！哇哦，初体验，不错哦，这样就不怕外面有车子了。而且刚刚那边也有 U-Bike 站点，感觉可以带小朋友来这边骑车哎，很安全哎。别小看这段自行车道，假日外头那条大马路可是车潮汹涌，游览车、汽车通通来。等等，
前方这还没通啦。旁边那段自行车道感觉还没有好，不过应该快了吧？回去再查一下。哇，好期待哦！回家没查到啥资料，只好等车友们回报啦，不然就土法炼钢，时不时来巡一圈，说不定会有彩蛋哦。才说到蛋，就来了一条蛇。蛇年必做3件事：第一，外出拉拉蛇；第二，爬坡泰斗蛇行宫；第三，就是骑车巧遇蛇小龙啊！小龙年的7月，我都达成了，万你喽，南哥，拜拜！韭菜，韭菜田，隔着镜头的你有没有闻到韭菜香啊？哎，这自行车道通了。感觉这自行车道通了，来嘛！二话不说，来骑骑看。感觉这自行车道已经通了，哇！二话不说，来骑骑看了。好好笑，我失败2次了。你们来的时候不要像我一样哦。我来带你们走一下，不要看地上这个自行车，哦，它是旧的，要来骑外面啊！哎呀，刚刚那颠簸的路面，现在这笔直湿滑的柏油路，这对比也太大了吧！好开心啊！可是前面怎么感觉没有通啊？我刚刚从下方那大马路扛车上来，这自行车道确实还没通啊！看好下方那工程天幕休息区。哇，这个路啊，这么下去？刚刚那工程休息区的大哥跟我说，可以从旁边那自行车道北上，可是我就是找不到可以接过去的出口啊！把刚刚那个可能可以接过来的那条路先拍一下，回去我再查，看要怎么样接过来这一条。我感觉非常棒的自行车道哎！啊，这路线就自行参考我的 GPX， 每次的骑乘影片我都会尽量在资讯栏上放上路线图，有兴趣的可以参考哦。前面再绕回来了，刚刚那一段真的要感谢施工的大哥啊，还送我一罐冰水，冰块哦，哇！对，他很可爱，他还说你不拿我就丢掉喽，超可爱的。所以他们也告诉我刚刚那条路可以通，不然呢，我可能就没有办法发现这条路了。哇，大老鹰啊！没有360相机就是这样，没拍到了。刚刚的南哥算你幸运，没被这大老鹰看到。熟悉的大溪桥头停车场，久违的自行车道。久违的大汉溪左岸线坎金桥段。通了，你知道我有多想你吗？通了，通了，瞬间被打脸，还是停下来记录一下好了。这一罐就是刚刚施工大哥从他的冰桶里面拿一罐完全是冰块的送给我，真的超赞的。还好这一罐我并在后面。不然这天气真的好热哦！感谢你，大哥。
看到了吗？不是我驼背，是拿冰块就直接背在后面，凉爽啊！就这样沿着中庄调整池、大科坎清水园区，来到了新北莺歌和桃园龟山的交界处，骑乘在这不知名小路，终于看到大马路啦！然后我就跟着导航，不小心来到了桃园龟山了。原来就是往长庚养生村的方向啊！今天导航干嘛搞那么复杂啊？华雅科技园区，我又来了。嘿，上一次是画小海豹，这一次看到了这个喷泉，就特地弯过来看看。哇，好棒哦！你知道为什么我要骑在这个自行车道上吗？对呀，这种大热天，当然要骑在有树荫的地方啊！哈，好热，里面凉快多了。哦，林口好多车，我还是来骑自行车道好了。不得不说，这自行车道规划真好。观音山，我终于看到标示啦！竹林山观音寺，这占地也太广了吧，香火鼎盛，非常气派。终于来到了观音山的山脚下，哈哈哈！第一次来观音山，那我想要来画一个爱心，现在来去我自己设定的爱心的起点，然后就从那里开始画咯。五股区，观音山位于五股、八里和林口山区交界，终于到了，这里就是我的起点，我要从这里开始来画个爱心咯。是有多幸运啊！现在大概2点45，骑这一段竟然是凉爽的，哇，不错耶！我当然还是选最轻松的那条咯。观音山游客中心，我来喽！第一次来，还没来过。观音山贩卖机，你怎么跟那个中寮的观音亭贩卖机一样，只收零钱啦？只能默默看着流口水啊！观音山游客中心，这地标一定要来拍一张啦！第一次来观音山游客中心，绕一下吧，没来过，第一次，先晃一下。楼景观台看一下，这一次太晚出门，真没时间进展示馆，去更加认识观音山猛禽和自然生态。找时间再带家人过来，我也很想爬个硬汉岭啊，只是这单车该怎么办？还好这林梢步道我可以牵车过来。来观音山游客中心这边也会来林梢步道吗？从这里可以眺望林口台地、远方的城市风光，还有我即将要继续画爱心的道路。原来路旁就有入口处，看好，走这里直接接上步道，准备继续画爱心喽。
凌云路下滑，边下滑边庆幸自己没有爬这一段，怎么那么陡啦？为了要画一个小爱心，刚刚凌云路才下滑到一半，就突然左转，然后现在来爬坡，很陡啊！只是这顺滑爱心路线陡坡绝对比逆行少。看看接下来这坡度，我真难想象这要爬上来。看我下滑这速度，很陡很陡，我可是屁股超级往后放慢，小心再小心啊！终于接回台15，要来去接巴黎左岸自行车道喽。有单车骑士，很好，我更确定这路线是对的。关渡大桥关渡大桥、淡水河、蓝天白云，配上水岸风光，真的超疗愈。从大马路弯进来，进入自行车道的那一刻，立刻有种无比亲切的感觉，终于可以轻松自在的随便踩。终于离开那超级恐怖的五股市区道路，现在这里轻松多了，准备回观音山。最后780公尺，爬到刚刚起点的地方了。观音山爱心到喽！观音山画爱心的起点，我回来了。网络上的画爱心多是逆时针，想要像我一样北上画爱心轻松体验版的，自行下载资讯栏的路线图哦。感谢您的陪伴，我是 Wendy， 我们下次见。I feel like I'm losing my mind. Is everybody in the world blind? Please, Lord, give me a